나랑 결혼해 줄래? 나랑 평생을 함께 살래? 影星张孝全经传对圈外女友浪漫求婚。什么？孝全要求婚了？现在竟然不是我，白纱都准备好了。那我爱你，你就成全他吧。嫁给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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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嫁给他。请问对于影星张孝全准备要秘密求婚有什么样的看法呢？哦，就那个。住我们隔壁那个刁弟刁弟那小孩，应该袂歹啦，看起来老实老实。啊，其他的话就袂歹，迄个袂歹，迄个有伫楼骹请我啉酒，叫伊嫁给他。很好。我哥呢，虽然他很爱哭，可是我相信他是值得托付终身的好男人。他如果欺负你，放心，我一定会卖你，教训他的。要幸福，阿斯姐姐，林家专出好男人哦，嫁给他一定会幸福哦，祝你们开心。最爱你的林哲瀚，请嫁给他吧。拜托拜托，一件大衣服啊，衣服可爱呀、嫁给他。阿斯姐姐要嫁给阿诺了，胖胖。国际巨星赌神麦克也现身祝福。胖虎，他一定会爱你一生一世，请你嫁给他。以下为来自各方妈吉好友的推荐。嗨，亲爱的钥匙，没错，就是我们，没有看错。身为好姐妹的我，见到你们的幸福能够开花结果，真的很开心。
因为在这个时代能够找到这么爱你这么疼你事事又让着你的好男人真的不多咯，相信我，你一定会幸福的哦。嫁给他，这样子我们才可以去冲绳玩哦。不是，是我们才可以去冲绳见证你们的幸福哦。嫁给他，阿慈，嫁给他吧。阿汉是个很好的男生，祝你们幸福。他真的很爱你耶，嫁给他，嫁给他，嫁给他。虽然他爱你，但他可是爱自己的。那张秀答应他吧，祝福你们哦。我们夫妻俩呢，经过这几年的观察呢，我们发现有个人他很不错哦，他做事情非常的细心，对你也非常的好，也就是胖虎，不要犹豫啦，答应他的求婚吧，嫁给他就对啦。哎，都丢啊！偷偷跟你讲，介绍给你一个人，他超厉害的哦，贴心、温柔、大方、逆来顺受，嫁人嫁给他就对了。看清楚哦，是他，林泽翰，就是林泽翰。幼齿，嫁给他吧 ，please。幼齿，嫁给他，谭幼齿，嫁给他，谭幼齿，嫁给他，谭幼齿，嫁给他。其实还有。
等一下，这里。哎、欸，你还没说要不要嫁给我？对他没回答。你怎么躲起来？这是什么？嫁给你。我把它放出去。其实我还有一个礼物，这是情人节的礼物。哇！需要情人猜吗？猜呀，猜呀！好像都不太照。差不多一起。啊！你要吃娃娃？你要吃娃娃吗？那个新闻，我想说我要踢你啊！我看到那个之后，嫁给你。这什么东西？谢谢大家参与今天的求婚过程，感谢。谢谢大家。